凤凰花花语，凤凰木因鲜红或橙色的花朵配合鲜绿色的羽状复叶，被誉为世上最色彩鲜艳的树木之一。那么它的花语是什么呢？凤凰花的花语是离别、思念和火热的青春。它的花色虽然看着火红热情，但是却有离别的意思。凤凰花开花的颜色像白鹭的鲜血，所以花就被称为凤凰花。它是中国广东汕头市的市花，凤凰木也是福建厦门市和台湾台南市的市树。而且台湾在1897年引入凤凰木，因为凤凰花六月大量开花，常与蝉鸣并列为毕业的象征。国立成功大学和厦门大学都把凤凰花当作他们学校的校花。